哦，我们现在在普洱酱蟹，就是韩国很有名的酱蟹。听说韩国综艺节目都一直说酱蟹很好吃，我觉得它吃起来很像那个甜虾的虾脑的味道。像甜虾，但没有那么甜，腥味没有很重。刚从碰碰的怎么消息？焦糖味超浓，就是对一个人吃会爆。应该是有冰淇淋，放爆冰，然后上面再有焦糖味。啊，会不会塌掉啊？阿婆刷冰，阿婆刷冰，做好的王美，王美，来吃王美，第一点是哦，我可以吗？它很稀哎，它吸住了拿不起来。我夹不起来，我完全夹不起来。它的吸盘很黏哎，它卡住。很有生命力的海鲜，我觉得比螃蟹还要好吃，然后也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很开心。真的是非常有嚼劲，还有我没有被它吃到嘴巴，沾这个麻油很好吃，还有那个生的青辣椒跟蒜头，巧克力酒喝起来就跟原住民的小米酒一样。反正我们就乱拍了，你就那边乱动。你们怎么又在这吃这个？你们在这叫我快走！我会走多。是啊，我想都给我们一点嘛，快不出去了吧？要睡觉啊！麻药饭卷，里面就是包一点小黄瓜跟红萝卜。开箱！我们很久炸鸡，差点以为它不会送到了。各位，我们来吃吃看，可能很多人觉得这种。我想说，如果要上主播台的感觉，不会是。好了，今天让我结束了。太傻眼，吃了我错过，我想我。